洗衣机能洗不能甩干，到底是哪里的问题呢？遇到这样的问题，千万不要着急。其实很多都是一些小小的问题，只要你认真把这条视频看完，保证你也能把它修好。先点赞收藏起来，接下来我直接教。来，我们看一下这台洗衣机我们扭开这个洗涤的这个，你看，能正常洗然后呢，我们再试一下这个甩干这边甩干这个定时器我们捋一下你看现在定时器已经响了，但是呢电机一点都没动作这是为什么呢？要么就是电机，要么就是线束还有一个开关。那么到底是哪里？接下来我们拆开来看一下。首先第一步呢，我们拆下这个后面的这个螺丝，然后把这个后盖板给它拿下来拿下来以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这里呢有线束，我们把这里给它拆开这里边全是机线端我们用表来测量一下，看是不是电机问题。接下来我们找一下这个电机这个电机呢有甩干和那个洗涤电机，这个是洗涤电机这个没问题的那么这个没问题，就是旁边这个是甩干电机。接下来我们找到它的线束是3根线顺着这个甩干电机找有3根线然后我们用万用表接到零线和运行扰阻来测量一下看有没有电压输入。如果说有220输入，说明电机已坏；如果说没有225，就不是电机问题了接下来呢，我们插电来看一下现在是0伏我们打开这个甩干的这个旋钮我们来看一下万用表显示的是多少你看上面显示稳定，说明没有220伏输入我们的这个电机，它肯定不会旋转。那现在说明我们的电机没问题。那么电机没问题，就要拆开这3颗螺丝把它拆下来，把这里给它打开。我们来看一下里面是什么东西。打开以后呢，我们找一个绝缘体必须是绝缘体，也可以是牙签。打开这个开关插电，然后呢，我们使劲的压一下这个安全开关压一下看表上有没有电压显示使劲的压一下，你看200多伏，说明就是这个开关击出不良导致它不能甩干现在呢，我们找到了故障的原因处理起来就非常的简单了。接下来看我怎么操作首先呢，我们拔掉电源一定要拔掉电源，把这个甩干的上盖给它打开。打开了以后呢，用手使劲的往下面压一点点压一点点，只需要压一点点就够了然后再用砂纸给它打磨一下。处理完以后呢，我们再按照原来的位置给它安装回去，我们再来进行测试。好了，洗衣机我已经把它安装回去了接下来我们插电，打开甩干旋钮明显已经感觉电机已经开始工作了那么这个洗衣机就修好了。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感谢你们的观看，喜欢的朋友点个关注，点个赞，每期给你们分享更多有用的家电维修技巧。